航行靠舵手，干革命靠毛泽东思想。我们的一切胜利都是毛泽东思想的胜利，都是毛主席无产阶级革命路线的胜利。我们从长期的斗争中得出一个真理，紧跟伟大领袖毛主席就是胜利。毛主席是我们心中的红太阳，毛泽东思想永放光芒。